哎呀，我说这啥地方？现在可以啊！哎呀，朋友们，今天又跑了100多公里啊！哎呦，找到了这么一个荒无人烟的地方，一路上没有露营地。我们现在已经到达了这个湖北襄阳的南漳县，现在在这个国道上面啊。这个国道上面，我们是去丹江口市的，丹江口市还有200多公里，远得很啊！看我找到这个地方绝对可以啊，非常 beautiful。那边有几个房子，好像是以前做工程的，现在废弃了。一看，据我的经验，我不需要过去看，都知道是废弃了的。这里看这里的车轮印，好像有大车过来呀、看，这个印记很新了。好像有大车过来，但是我们停的那边它应该没事的，大车它往这边走吧，是吧？你刚刚看到没有？那边那个路上那个旁边那个空地有一个云南的在那里做饭吃，是吗？我没看到。没有我们这里好，他那个地方吵，我们这里低一点，安静一点。他在离得远吗？哎，在前面那个右边那个边上有100米吧。可以喊一下他。喊他干嘛？又不认识，不知道是谁。我想说，咱们在这里露营吗？嗯，也行吧。在这里露营一天再说。又是没水的。今天已经打水了。打水够吃的呀。打水了，那边有，去那边看一下。原来这煤球不是这样做？这我们可以烧煤呀、但是我们又不是徒步的，这徒步的可以来烧点煤呀、这是煤吗？煤。那直接可以烧，直接可以烧哦。看一下，真的是煤的。这个是煤，这一堆煤。看一下这个房子啊，这房子1个人1间呢。大姐，你要哪一间？我们2个住1间吗？你先来一下。2个人住1间。喂，房子很新啊，很新啊，能进去吗？门锁起的。这个能不能进？废弃房都锁起。喂，这我里面是空的，啥都没有啊。但是房子很干净，看到没有？特别的干净。这一个，你看里面装修的非常不错啊。全是关的吗，大姐？想我们进去住个房子，全部都锁起的。全部都锁上了。但是我们现在可以确认没有人住的是吧？因为里面全是空的。看这边有没有厕所？喂，我就知道有厕所。哎呀，我的经验还是足一点啊，朋友们。看，虽然这厕所被堵死了，但是也是一个厕所啊，一个旱厕。哇，这边可以啊。这边吃过饭之后，去那个山里面走一下，太好了，这绝佳的散步地点。看，你看后面。太好了，咋了？背后在那里，那不是大了，往远处看。什么？哪有啥的？这有啥的？这我什么都见过，这些算啥？看，那个上面，这里都是板栗树吧？不知道是什么树，反正快发芽了，开始发芽了。哎呀，这地方太好了啊！这地方太好了，又安静又有厕所，没人打扰。哎呀，在这里荒山野岭啊，又是一个荒山野岭。我们出来，今天就不走了。看我找的地方一般都是荒山野岭，不错的，所以最基本的是没有人打扰，安静，知道吧？找露营地有一个原则，我不会找那个马路边太吵的地方的。这里以前是不是起过一把火啊？你看，是吧？全烧了，下面全烧了哈。对呀。这肯定是特意故意把它给烧了的。他那火救的蛮及时的，要不然它整座山都连着烧。这里都烧黑了，这石头都烧黑了。他为了它来年的话肥一点，少点草。他为了免得拔，还把它烧了。哎呀，我们现在就在这个国道边，听这个大货车还是有点吵的，嗡嗡的声音。但是一路好像没有更好的露营地了啊。
如果我们是骑行或者徒步的，那就好弄了，知道？对，路边直接不是路边，它进去那个路一走可以走好深，一点声音都听不到。我跟你说，那就是他们的好处嘛。那我看到好多小路，你看徒步的、骑行的，他直接可以搞到，哎，来人了，尴尬了。你不要吓我，真的。你一惊一乍的。啊，真的。那怕什么呢？啊，不是，他是住在那里面还有人住吗？有。摘野菜的。他摘菜的也。问一下。你怕人啊？不是，这个我想可能是别人的地盘啊。没关系的。来了个大叔啊，他好像是刚刚从那里面摘菜回来，他可能里面有菜园子啊。对。他肯定不是住在里面的。应该里面一个村子。这不是大叔，小伙，感觉也就30来岁左右。你能不能不用那么逗？不像40岁、30-40岁左右。你好，你这个是摘菜去了是吧？下面你是住在下面吗？下面哪里？啊，你们住在那里？啊，然后菜园在下面的。哦。菜园在一个是。啊，在后面。这里花说你那个。哦，好了，打扰了。不是，我还以为是。我还以为是住在那里面的，我一想那里面没有装备呀，里面床也没有，啥都没有，他咋住啊？人家住在上面，在那边有菜园儿。哎，那就可以了，那我们就可以住下来了呗？那还用说吗？那我们就可以好好的住下来了呗，安心的。因为在这个线下面。这里还有一个机器啊，这当时是干嘛的？打稻谷来的吗？这是什么机器啊？朋友们有认识的吗？好像是一个半成品哦。这是啥东西啊？这是什么玩意啊？真不认识啊，可能前面还有一节没了。这地上也不知道是煤呀还是泥巴呀，可能是当时下过一场雨，这个地方当时全干了。你把椅子不都搬过来了，准备在这里休息了？你都准备好了，你的工作台。这个地方没有太阳晒是吧？刚好挡着你。对呀。那边有太阳晒。要么太晒了，好热啊！才几月你就开始热？脱衣服啊！湖北这边真的好热。还是我们这边咋变成好热了？我们是北方变热了。又没有下雨，又没有下雪，25度，你跟我说北方啥？我们湖北还热啊。很热。尴尬了，才几月？那过2天走到6、7月份，哇靠！那6、7月份的改变策略，早晚走，中午找个阴凉的地方。还没到6、7月份呢，我的。大中午了，不能这样走嘛！你6、7月份才34度。现在才3月嘞，我说大姐，现在才3月啊！你给我扯3月。你再到4、5月，那30、40度，哇靠！哎呀，不够。到时候直接泡在澡盆子里边。我反正做了阴凉的。真的有点热起来了啊，朋友们，才3月，才3月就开始热起来了。穿个短袖还有点热，还要吹风扇。过2天我估计更热了。哎呀，没问题。